大家好，我是猴子老公。现代社会生活忙碌，每个人的时间都非常的宝贵。往往一周难得的星期假日，一天必须得当成三天来用才行。猴子老公了解大家的心声，所以这集的阳明山竹子湖海艺季将会以花费时间最少，但 CP 值最高的景点来推荐给大家。话不多说，就请大家跟着我的脚步出发吧。我知道大家应该都会循往例开车或坐公车到下湖的竹子湖站，然后在这里上个厕所后再开始去逛这一区的海芋田。但这次猴子老公摸着良心的告诉大家，坐公车的直接坐到丰架口站下车，开车的直接开到中生幸福广场停车。这里有几件事要提醒大家。首先，猴子老公只是就以3月17日星期日实地走访下湖及顶湖后，依据实地的花况而提出个人的建议，仅供大家参考，其他因素并未列入考量，请观看影片的朋友能自行判断斟酌。开车的朋友要提醒您，花季期间部分路段是单行道，请依照交管指示通行，假日车多人也多，平安回家最重要。这里是丰架口公车站。坐公车的朋友在丰架口站下车，下车后往回走，前行约100公尺后会看到这个路口。路边几里面约有10台车的停车位。3月17日，猴子老公在竹子湖地区逛了一整圈，整整一个上午，建议大家来这间名扬湖休闲农庄赏海芋。推荐的原因下一段的影片中会跟大家说明。这就是名扬湖休闲农庄的大门口，店家有说明了，本店没有停车场，路边白线皆可停车的告示。右边是走的话，可以下去顶湖那一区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在这里，继续往下走的话，就会到顶湖那一区。开车的朋友也可以停在中生幸福广场那头逛过来。沿途也有很多家的海芋田可以逛，名厨料理的脆皮烤鸡推推，有中生幸福广场景观台环顾四周，顶湖樱花女王在这里，影片后面也会带大家去看看。中生幸福景观台周围约有15个停车位，大家不妨善加利用哦。现在我们把镜头拉回到名扬湖休闲农庄，由店头家跟大家介绍入园的消费以及规则。我们这边入园一个人150可以抵消费，你们等等手上会拿到一张卡片，就是可以抵消费的。那我们抵消费的东西有海芋饮料、咖啡，还有点心。好，一个人选择一样就折抵，超过150再补卡。那有一些东西是折抵完就没有了哈，这一点要告诉你们。那园区范围，我们的园区范围是长条形的，你看这张图。有一条白色线，我们是左半边，好，园区里面都可以走，可以逛。那现在目前的话，步步车跟那个秋千区的部分是要等的。
比较小小，好啊，所以在走的时候都要注意安全。那园区里面禁止带任何外食饮料，如果你们手上有饮料或是外食，请帮我放在桌上，离开的时候再带走。再来的话就是采海芋的部分，等等我会集体教你们采海芋，你们可以选择采海芋，也可以选择折底，我们现场采出来的。好，你们折底完进去拍照出来，我们会帮你保湿装袋子让你们带走，这个是海芋的部分。好，这样清楚吗？有不清楚的都可以问哈。那采海芋的话哈，我们拍照区那边呢不开放采哦，好，其他的都可以哈。来这边教你们怎么采海芋，你们可以一起听啊。我等等，因为我们都是要经过讲解才有收门票再进去。好，啊，就管。来，要采海芋的看这边哈。我们海芋的话有三种不采，好，第一种就是像这个跟原子笔一样的，好，这个含苞的，这回去不会开。你们选择50块的硬币以上，开口以上，再来就看你们要多开哈，自己做选择。第二个不采，有没有看到这个白粉？这个白粉就是比较老的，回去撑不了3天的那一种，好。再来第三种不采就是叶子，叶子不能采，因为我们的花是从叶子里面长出来的，所以叶子不能采。那现在要教你们怎么采海芋了哈。这海芋在底下，对不对？我们反手，右手反手到最底，左手先扶着上面，稍微扶一下，往上面拔起来就好了，往上面拔哈。那如果不小心拔断了，不管你在哪边拔断，这个都是没有关系。海芋是海绵体的植物，所以就算你拔断了插在水里面，它还是会开。好，有些客人就会拔，就把我们丢旁边。好，这个请大家配合一下。那一张卡片的话是拔6只，以6只为单位啊，你们再自己斟酌。好，我们拍照区那边都不开放采花哦，哈，记得这样可以的话，我们都可以入场了。18位，那个黄小姐再帮我点一下人数，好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本次其他值得一提的景点。
清风步道。清风步道位于大梯田花卉生态农园后门与中正山产业道路间。步道总长虽然只有短短的500公尺，但一整片的清风林搭配着地表密集的一叶兰，绿黄橙满满一片，给人一种魔幻电影森林场景的奇异感受。适合带心爱的人来这里谈情说爱，而不会被人打扰。竹子湖黑森林位在丰架口公车站沿竹子湖路往顶湖方向约87公尺处的右手边，但这里最最特别的地方是它的磁场能量。2005年就有荷兰科学家来此测量，结果发现是介级的高层次能量。同时，这里也是北部婚纱业者的婚纱拍摄圣地哦。从未曾来过的你，强烈建议一定要来这里体会那特殊的感受。也许那深藏在你体内的特殊能力就因此而被启发。最后一个景点就是那传说中的顶湖樱花女王，它位于竹子湖路上一间名为黑木屋的餐厅旁。远在1公里外，你就会看到它那巨大的身影，随风摇曳着，好似在邀请你来欣赏它美丽的树影。因为气候异常的关系，不少海域在2月底就陆续绽开，目前大多农园已经都开了70%以上。业者也说，海域需要在又湿又冷的环境下生长，如果天气持续不稳定，花况可能会提早凋谢。樱花女王建议大家远观拍照即可，让她可以不受打扰地继续美丽下去。下次再见，See you。